你这个牙尖的嘞，你咬我一口，我就估计我这受不了。咔嚓咔嚓，自己咬啊！看我拿着，刚才我不拍你视频的时候，你都自己咬的。哎，咬嘛，就这样，拿手拿着，然后这样咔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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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现在咬的还比较含蓄啊，就这样，咯咯吱咯咯吱咯咯吱。不行不行，我觉得断的那个地方本身就不牢固了，它可能能咬下来。我再观察一下，其实就是想咬着玩儿，狂咬狂咬啊，没掉，可以。咋了？外边的声音，你咬你的就是了。爽啊，爽爆啦！咬嘛，咔咔哧咔咔哧，那边底下一滴是他的口水，咔咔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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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以前对这玩意儿毫不在意的，怎么今天？其实也不是今天了，其实就是我回来之后，我就发现他好像喜欢这个东西了，开始狂咬。哦，那边那个尖尖就快咬掉了，我牙是太尖，咬一会儿这个质量还是不行，这个磨牙棒，咬一会儿它那边你看又快裂了，那地方又快裂了，你看这是一个新的，我刚才没切这个地方，这是一个新的，这又快咬掉了。